当全国80%以上的农村都喝上自来水的时候，而我们还在努力的钻水井。今天咱们奔钻水井，咱们一起来看一下。今天又碰到这两位老前辈来钻水井了。像我们这边山城的话，地势的原因，就会用到这种带钻头的机器。一米的话是按50块钱收费的，那这个井要钻到70米，大概要花到3000多块钱。大家觉得这个价格贵吗？嗯，没事。就这样，这个钻杆不停地往下面钻，把就是浑浊的水排出来，直到看见清亮的水为止。老前辈说，他们前几天才刚钻完一个100多米的深井。虽然说现在自来水不缺乏了，但是呢，还是有很多农村人愿意选择钻水井。第一的话就是不花钱，第二的话，相比于自来水的话，它更健康一点，水质。只要这台机器一启动，它就不能离开人，因为要钻到一定的距离，每隔一段时间，它必须要去接一根钻杆，不停地往下面钻。都说喝水不忘挖井人，如果说这个地方没有钻到水的话，他们又会继续寻找水源，直到钻出水为止。对比北方，以湖北为例，他们一般不会挖这么深的井，就几米一两米就会很容易压出水，但是我们这边至少都要挖到就是60-70米以上，乃至100-200米都是有可能的。我们这边的话一般都没有自来水这个说法的，一般都是比谁家的水井钻得更深。嗯，最深的话应该会钻到100多米的，像这个水井的话，它会钻到70来米。像我们村上的话，平均到每一户人家都会有属于自己的一口井，都是靠井喝水呀。嗯，你看前两个月我们重庆大干旱，接近2个来月，都是靠这些井水，就是养活了地里的庄稼，就是这些花椒，还有就是解决了我们的喝水问题。所以这些井还是非常非常的重要的。大家的农村老家是喝井水还是自来水呢？嗯，我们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我是文杰，咱们明天再见，拜拜啦。